一二三四，缘分啊像一阵风，来去无影踪。心着爱有个性，付出才会快乐。幸福的路有曲径，行有外苦。嗨，大家好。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我是岳云老师。今天我们要教唱的这首歌大家刚刚有听到我唱哈，这是廖婉君小姐的新歌，这是爱有个性，爱无个性啊。廖婉君小姐呢是豪记唱片公司2022年度的新人。同时呢，她也是目前8点档连续剧当红的片尾曲望夫石的原唱人的主唱人这首歌呢爱有个性这首歌呢轻快好听，也作家呢作词作曲是好棒棒的石国人老师这是一首 B 大调4拍子的歌曲。也速度呢，咱都就讲了，轻快好听，也速度是1分钟120拍来，我们来看第一个音呢，哆哆哆西拉，我给他降一个 key 啦，来拉2 3 4，拉拉拉嗦拉哆瑞咪2 3 4，拉嗦嗦咪瑞咪2 3 4，缘分啊像一阵风，来去无影踪，来去无影踪。这个廖婉君小姐的这个无没有有没有无无，她不是唱无影踪，她唱的是无影踪呢。为了怕大家呢这个不知道要怎么唱呢，我写了一个谐音字这个无风的无的家，来去无影踪，有没有来提醒大家，来我们从头。缘分啊像一阵风2 3 4，来去无影踪2 3 4，瑞瑞咪咪拉嗦咪，心着爱有个性，瑞瑞咪咪拉嗦咪，心着爱有个性。瑞瑞瑞哆嗦咪咪2 3 4，瑞瑞瑞哆嗦咪咪2 3 4，付出才会快乐，付出才会快乐。有个性会快乐，请把这个尾音这个韵母要给它母音要把它唱出来来，我们继续。啦啦啦嗦啦嗦咪瑞咪，啦啦啦嗦啦嗦咪瑞咪，幸福的路有曲径，幸福的路，幸福的路，幸福的路有曲径，瑞瑞瑞哆哆嗦咪，瑞瑞瑞哆哆嗦咪。行有外苦，行有外苦，幸福的路有曲径，行有外苦，瑞瑞咪拉嗦咪，瑞瑞咪拉嗦咪咪。一心三分假糊涂，心三分假糊涂。糊涂呢，这个读呢，这里有一个转音瑞小小的瑞，拉嗦瑞咪，拉嗦瑞咪，心三分假糊涂。来继续。嗦嗦咪嗦啦哆西啦啦，嗦嗦咪嗦啦哆西啦啦，3 4 1 2 3，这个修呢爱修一修，后面下一个小节还有3拍请要注意这个7分好利益听修，这有一个拉拉长长的音
心三分假糊涂，7分互你听惜。听惜，听要听几次？1个、2个、3个听要听3次啊，请要注意啊。心三分假糊涂，7分互你听惜。1、2、3，唱到这里呢，主歌就唱完了哈。接下来呢，行过爱情的风霜啊，就副歌了哈。刚才听头前主歌，是不是就感觉就好听哦？来，我们把主歌连起来，来，缘分啊像一阵风，有没有？还记得吗？1、2、3、4，缘分啊像一阵风，来去无影踪，心着爱有个性，付出才会快乐。幸福的路有曲强，惊有外苦。心三分假糊涂，7分互你听惜。1、2、3，好，来，接下来是副歌，我们来看，来。咪嗦啦哆西啦嗦啦2、3，咪嗦啦哆西啦嗦啦2、3，行过爱情的风霜，行过爱情的风霜，爱情请加一个转音哈，行过爱情的风霜，这个风的韵母请要把它唱出来哈，继续。咪嗦啦哆西啦嗦咪2、3、4，咪嗦啦哆西啦嗦咪2、3、4，请你将我当作宝，请你将我当作宝。我们看这里哈，请你将我当作宝，哇，请你将我，有一个转音哈，请要注意，来。瑞瑞哆瑞咪咪嗦嗦咪，瑞瑞哆瑞咪咪嗦嗦咪，女人的心免摇，女人的心免摇，免摇，都有韵母，请拉长的哈，请要把它唱出来哈。瑞瑞瑞瑞瑞哆哆嗦咪，瑞瑞瑞瑞瑞哆哆嗦咪。无情的人治袂着，无情的人治袂着。来，我们从副歌的最前面来，1、2、3，行过爱情的风霜，请你将我当作宝，女人的心免摇，无情的人治袂着。接下来我们继续来，赢着我你会幸福，赢着我你就会幸福了哈。咪嗦啦啦哆西啦嗦啦2、3，咪嗦啦啦哆西啦嗦啦2、3，赢着我你会幸福，幸福，这都有。因为有后面它有2个音，所以后面的这个音呢，我们就是把韵母给它唱出来哈，请要注意。来，赢着我你的幸福，咪嗦啦啦嗦瑞咪嗦咪，咪嗦啦啦嗦瑞咪嗦嗦咪，咪嗦啦啦嗦瑞咪嗦嗦咪。花言巧语免笑，花言巧语免笑，花言巧语免，这都后面都有韵母，请要注意哦。就还是有 o 啦哈，来，从赢着我来。1、2、3，赢着我你的幸福，花言巧语免笑，瑞瑞瑞瑞咪哆啦，啦西哆，啦西啦嗦，嗦咪啦2、3、4，1、2、3、4，来，爱就爱有个性，瑞瑞瑞瑞咪哆啦。啦西哆，啦西啦嗦，嗦咪啦，1、
二三四，爱着爱有个性，可以拿人生苦路哟。一二三四，爱着爱有个性，个爱这个有个性。有个性，这个后面虽然是一个多呢，个性的个呢，后边虽然是一个多，但是有一个转音锐。爱着爱有个性，可以喏。至于这个可以喏，人生苦路哟，这是一个日文呐哈，这是日文。可以喏，人生是什么？这里我有写翻译，有情的人生啊，有情的人生。苦路哟呢是即将到来啊，有情的人生即将到来了哈。好，来我们再唱最后一句来，爱着爱有个性。可以拿人生苦路哟。一二三四，我们这个唱到这里呢哈，看到后面写什么？间奏16小节，然后反复。好，那这个我们唱这现在唱的是第一遍啊，有高帽子一，对不对？哟三四，哟二三四，然后间奏16小节。那第二遍呢，请跳下一行哈，来。可以拿人生苦路哟，唱37小节，哟二三四，一二三，行过，马上要接副歌，行过爱情的风霜。好，我们又唱到，可以拿人生苦路。好，来，我们要找高帽子山，高帽子山在哪里？有这里第34小节，有，第35就没有高帽子山了，那怎么办？跳找一下，来，在这里哈，39小节又所以呢，34小节又还有2拍，所以呢，这个第3次又要唱几拍？1、2、3、4、5、6，来，我们来唱。苦路哟，2、3、4、5、6，可以拿人生苦路哟。所以呢，第3次呢哈，第二次呢是哟有7拍，然后马上行过有接副歌，一直唱到呢苦路来，然后哟2、3、4，请跳39，可以喏，这里39后面这里苦路呢，这里还有2拍，所以第3遍苦路哟有这个哟要唱6拍，然后马上又唱一遍，可以喏，人生苦路哟。这里呢有一个地方要给大家注意呢，就是爱着爱有个性，可以喏可以喏，这个喏有2拍半，可以喏人生，再来一次来，所以这个人呢，人是呢人生可以喏苦路哟，这个人生的这个人呢是第3拍的后半拍，来，我们来唱，可以喏人生，再一次来，可以喏人生，再一次来，可以喏人生苦路哟。我刚刚唱的是8拍就是我们的高帽子一。好，接下来间奏16小节，我们继续来唱第2遍和第3遍，来。缘分若像一阵风，来去无影踪，心着爱有个性，付出才会快乐。2、3、4，幸福的路有苦强，行有外苦，心3分嫁予度，7分予你疼惜。1、2、3，行过爱情的风霜，请你将我当作宝，
女人的心毋免摇，无情的人治袂着，赢着我你的幸福，花言巧语毋免少，爱着爱有个性，可以咯，人生去旅游。一二三，行过爱情的风霜，请你将我当作宝。女人的心毋免摇，无情的人治袂着，赢过我你的幸福，花言巧语毋免少，爱着爱有个性。可以咯，人生去旅游，一二，可以咯，人生去旅游，一二三四，停。唱到这里呢，这首爱有个性啊就唱完了哈。这首歌呢是豪记唱片公司2022年度的新人廖婉君小姐演唱的这个歌曲哈，作词作曲是好棒棒的石国人老师，真的很好听哈，又轻快又好学哈。来，欢迎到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频道来跟岳云老师一起练唱也欢迎你呢帮我订阅、按赞，并分享给所有爱唱歌的好朋友，大家一起来开心的唱歌。您的支持就是岳云老师制作更多好听的歌曲跟大家分享的最佳原动力。感谢您，我们下次再见，拜拜。